不知不觉认识你12年了，这12年，你对我尽的责任，你为我做的妥协，你所付出的一切，我都一清二楚。我在大庭广众下从来没有说过我爱你，因为没有必要，它是被时间证明的事实。在以后的日子里，我们也会记住今天的这份感动，然后永远的走下去。时光会改变我们很多，但也有很多东西从来没有变过。我希望我们到那个时候会比现在更加的相信对方，爱对方。